真的在滴汁哎，你看。对啊对啊，你看，来，这个要怎么弄？这个手扶这里，你都没有处理。哇，我有处理啊。那我们把它炸成橘黄色酱就可以了。这沾那个粉上去，红梨粉，这是所谓的入口即化吧？对啊，因为香蕉你放到口嘴巴里面就已经融掉了，化掉，我以为你恋爱，你一直这样子。好像那个，就那个小馒头，对吧？是。香蕉的味道好浓啊。对啊，很浓哈。就跟吃那个花桂一样，花桂。嗯。